想要快速的去质检，像这种黄铜表面的硬度是否合格的话，我们可以用林上的这种 LS256超声波硬度计去检测，非常简单，直接将我们这个探头垂直往下压，马上就可以测到它的硬度了，169 HB。所以这个黄铜块表面的硬度的布氏硬度是169，这样子的话去检测这种黄铜的硬度是否合格，是不是就非常简单、非常方便呢？